好渴呀，谁来帮帮我？给你水。呀呀呀，真好喝！你是谁？怎么在这里？我是熊妹，我睡了一觉，醒来就到这里了。这是哪儿呀？这里是沙漠。是吗？没有水我会活不下去的。别担心，我们是仙人掌，能储存很多水分，以后我们的水分给你喝。啊，那可太谢谢你们了。我叫熊妹，能和你们做朋友吗？当然没问题，沙漠里只有我们两个人，多一个人作伴我们高兴还来不及呢。我是小雪，她是小贝，以后我们都会保护你的。啊，太好了，我终于有朋友了。啊，小姐姐，小贝姐姐，你们看，我好像开花了。哇，真好看。熊妹应该是我见过的最美丽的花了。谢谢你们夸奖我，我会继续努力开出更多更漂亮的花的。我没看错吧，沙漠里竟然长出了一朵花，如果我把它带回去一定能卖很多通货币。你是谁？你想干什么？难看的仙人掌，别和我说话。小花你好呀，我是艾莎。你这么漂亮怎么能生活在沙漠里呢？你愿意和我回去吗？你要带我去哪儿？当然是你应该待的地方，我会把你种在花园里，天天给你浇水施肥，你会比现在美丽一万倍。听起来好幸福呀，我愿意，你快带我走吧。不可以，熊妹，你不能听他的。小雪说的没错，他看起来不像好人。熊妹，你别跟他走。我看你们才是坏人吧，为什么不让熊妹去过更好的生活？你们别吵了，我愿意跟你走。太好了，我的计划就要成功了。我拔，我扎。你干什么？我从这边拔。我也扎。好疼啊，可恶的仙人掌，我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小雪姐姐，小贝姐姐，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做？熊妹，沙漠很大，艾莎不可能带你走出去的，我们是为你好，而且没水的话你很快就会枯萎的。你们怎么知道我坚持不了？凭什么替我做决定？我看你们就是嫉妒我。哼，我再也不理你们了。熊妹，我们是朋友，怎么可能嫉妒你呢？我不听，我不听，我讨厌你们，我以后再也不要和你们的水了。熊妹，你太过分了，我们以后再也不会照顾你了。哼，我才不需要呢。啊，我好渴呀。熊妹，我这里有水，你喝吧。啊，太好了，小姐姐，谢谢你。等一下，熊妹，你认识到自己的错误了吗？我没错。我就知道，小雪，我们别理他。我真的好渴呀，我已经一天没喝水了，小姐姐快帮帮我。这才过去一天就受不了了，可是走出沙漠需要很多天，现在你还觉得自己能坚持那么久吗？我知道错了，小姐姐小贝姐姐，对不起，我不应该误会你们，你们能原谅我吗？知错就改，这是好孩子，我原谅你了。耶，太好了。我才不原谅你呢。小贝姐姐，熊妹已经认识到错误了，你就原谅她吧。这小朋友们，你们说我应不应该原谅熊妹呢？觉得应该原谅的发送666，觉得不应该原谅的发送777。小朋友们，我真的知错了，快帮帮我吧。